你坐墙头干什么？又不能出门，又没人陪我玩，除了看风景，我还能干啥？那跟娘说说，你都看到些什么风景啊？沙树花草，那不是看人裸奔啊？夫人，要不还是把铠甲穿上吧？开什么玩笑！陪儿子玩还穿铠甲，天一见总会死人呐！娘，贱人！好嘞！娘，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。别逃！还是穿上。我来看看扎尔。哦，我正在教他仙术。扎尔他人呢？哦，在那儿。哎，怎么了？先长，那是什么？哎，婉儿，你爪子喽！哎呀，哦。儿啊，你怎么了？这是什么？哎，不是我干的，绝对不是我干的。这怎么回事？有婉儿还有梅宝。哎呦，着了，有毒！你这些火象，我就教你控火术。这些人昆仑观学火，然后见一气无力。你是放火还是放屁呀？我现在舌头不听使唤，也不听咒语，还好我裤裆里有驱毒回春丸。婉儿，我做不到，你帮我拿一下药给不？没问题。哇，你淘了这么多宝贝啊！哎，这个长得像托盘的是啥呀？那是我的福神。那是金闪闪的呗。那是火箭枪。火箭枪。小心不要碰到上个机关啊！这个机关。妖怪，放开那女孩！来者何人？小孩，躲远点，我来救你们。你妹！不束手就擒，还等什么？忏悔吧。这妖怪我先看到的，你也别排队去。小鬼，你干什么？你一边待着，我叔叔问他们来打你。哪儿来的混小子？在我面前就没人帅得起来。妖怪，放开那女孩！少侠饶命，让我一并给你解药。解药？放心，管够。还大蒜味的。哎，好了，那他们怎么办？嘴都说了怎么喝？内服外服效果都一样。啥？
你咋不早说？你也没放过我呀！不用太厚，对，均匀些，轻柔的按摩和拍打，加快毛孔吸收，让肌肤光滑水嫩有弹性。没事没事，沙子里面进眼睛了。是眼睛里面进沙子了吧？让我看看，我帮你治水。哎呀，有人就上家了！好了好了，从小到大除了你还是第一次有人愿意陪我踢毽子，所以我很激动。好家吧。我是小妖怪，逍遥又自在，杀人不眨眼，吃人不放盐，一口7、8个，肚子要撑破，茅房去拉屎，想起忘带纸。你叫那申什么来着？申公公，申公公，你来干嘛？呸！是申公豹。从今后，他就是你的坐骑啊！来来来，摸一下。这可是我最爱的宝贝，它能根据主人的特质变成不同的坐骑。在你那儿，它就变成风火轮了。那在你那儿咋就是头猪呢？师傅，哪吒救过我一命啊！虽然我救不了他，但还请准我救了他父母师长，还了这个情。好，啊，那你去去了就别回来了，别怪我没警告过你，你身份一旦暴露，那时死的可就不止4个人了。人呢？别逼我！打斗！好，让你无处可逃！玉兔，快住手！弟子该死。哪吒！啥衣服？火箭枪的土破！变身术呀！逮到你了！逆徒，我是你师傅！闭嘴！知不知道什么叫细节决定成败？徒儿去兵。徒儿，我来助你去比。看你肚里还有多少储备，我的弹药可是取之不尽。嘿嘿，我还剩一点点。别挣扎了，你生来就是魔丸，这是命中注定。许你个鸟命！命由我不由天，是魔是仙，我自己说了才算。
如果你问我，人能否改变自己的命运？我也不晓得，但我晓得，不认命就是哪吒的命。